苏9周年新造型，寻梦浮生领航。大家好，我是芋泥。我们9周年的免费造型苏的寻梦浮生领航，大家应该都已经拿到了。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是来测试一下它的手感呢到底好不好用，还有它的特效呢又跟其他苏的造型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那介绍完造型之后呢，影片的后半段主播也会分享我自己平常在玩苏的时候狙击的一些诀窍，还有一些方法。如果想听主播分享的话呢，那就请耐心看到最后咯。那我这边先给这个造型一个结论，那就是非常的好用啊，超级好用。至少呢，在这个造型出了之后呢，我就是玩这个造型已经上瘾了。主播体验了好几把下来呢，个人觉得，如果你没有恶魔制造的话呢，这个造型绝对会是首选。那我们先来听一下它普攻的声音，校准内心罗盘。不知道刚才各位有没有听到，它普攻跟普攻之间呢，其实会有个填充子弹的声音。但这个填充子弹的声音呢，其实是苏每个造型都会有的。不过呢，它们都很小声，如果你不认真听的话呢，是听不太出来的。但是这个造型呢，其实是很大声，而且很干净、清脆的。再让你们听一次，它会有一个咔嚓咔嚓的声音，会比较有节奏感，让你普攻起来比较舒服。再来是这个2技能命中的声音，再听一次，咚。它的那个回馈感很强啊，这个就是苏狙到的时候要有那种反馈感，那种打击感，就是你会有一个很爽的感觉，因为狙到就很像被大炮打到的那种感觉，就是一个咚，好吧，算了，这发没中。所以呢，这个造型的音效呢，满分100分，我给98分吧，真的超顶。再来是比较多人关心的，就是苏的狙击的手感是怎么样的？是比较轻的呢，还是比较重的？那我只能说，这个造型呢，它介于轻跟重之间，达到了一个完美的平衡。太轻的话呢，就会没有那个狙击的实感，所以比较容易甩过头。就像真我赫兹，就是那个可以用时空水晶兑换的那个免费造型，我就觉得有点太轻了，所以比较不适合主播。那太重的话呢，又有些人会觉得甩不到他想要的位置。不过这个造型就是介于这两者之间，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手感，很好甩，但又不会甩过头的那种。至少呢，我觉得是除了恶魔制造以外最好用的。那特效的部分呢，就是9周年风格的配色，非常的华丽，其实蛮意外的，有那种宇宙的感觉。普攻跟2技能的部分呢，都非常不错，但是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大招，一只华丽的雄鹰喷出去啊！果然，什么样的玩家用什么样的造型，不要瞎掰好吗？那最后就是1技能啦。1技能的话呢，它有一个细节，但是比较不明显，所以放大给你们看。它有点像罗盘指针的那种感觉，在那边转啊转啊，我觉得蛮好看的。虽然没有人会注意到这个细节，但是我觉得还不错。总而言之呢，这个造型非常优秀。如果你是免费玩家的话呢，一定要记得去领起来，不然绝对会后悔。还有，如果你要换什么真我赫兹啊什么之类的，我会建议你那些都先不要换，你先试试看这个造型的手感。那如果真的不适合的话呢，你再去换其他的。那造型介绍完了，我们就进入到实战啦。这把对象是兔子，兔子是一只被认为比较好打出的射手。这边先逼出他的大招之后呢，我们先向后拉，接着呢运用我们的优势狙击，预判他的位置，直接给他一发，再一发直接送他归西。可惜没有预判到他的位置，不过没关系，我们知道这波他已经缴完大招了。那此时我们的位置是比较偏下面的，对面的小兵的残留视野也显示我在下面，所以他丢了一个标枪在下面。那我这时候呢就会习惯蹲到上面，他一定会靠上面清兵，所以点3-2，直接不给机会，直接带走。那回补之后呢，遇到一个老木想拍我们距离够的时候就点，那距离不够的时候呢就狙击，甚至他开招我们不能接剑的时候呢就狙击就可以了，尽我们的所能去输出就好。虽然这边提米已经死掉了，不过后续赶来的纳克帮我们收割掉对面。那输在输出的时候呢，你其实不用执着于你一定要普攻，或是你一定要狙击，根据你当下的状况，你怎样输出比较舒服的时候，那你去输出就可以了。那通常我在狙击的时候只有2个目标，第一个当然就是残血的嘛，那第二个呢就是对面的后排。
只要1枪或是2枪，基本上就可以让他们失去作战能力了。那这时候想看有没有残血的会来皮，所以我就在这边守株待兔，准备。虽然我残血，但是呢，我们的狙击枪对对面压力还是很大的。那这时候兵线已经来了，我看到这个中路状态好像不太好啊，然后又没有辅助可以帮他清，所以我就选择在这边帮他狙一个兵线。那这时候我们的重点绝对是在帮忙清兵上，而不是去打人哦。在这边想要点个普攻，结果哇操，被一个炸到了，感觉被烧死。怎么他烧了2下就没再烧啦？我记得之前恶魔的微笑会烧好多下，为什么我没被烧死？怎么那么奇怪？对面这时候无人阵亡了，所以我们就可以来点这个中路的外塔。那外塔点完呢，我们就可以顺势的点2塔。不过要注意对面的复活时间，特别是这个小青啊，等一下就会搭着冲浪板来撞我了。所以呢，点的差不多，架个狙，准备给他1枪之后后撤，一定要提前后撤，不然呢，等他撞到你或者他快撞到你的时候，基本上就来不及了。特别是他有闪的时候呢，会非常恐怖。等一下会有一波是小青直接冲过来，然后搭配闪现大招包压在墙上的画面，那真的很恐怖。所以呢，遇到这种有冲浪板的刺客，基本上都要提前就先拉扯了。那有优势的时候呢，我们就继续拓展优势。对面的野怪呢，或是大型物件，像是魔龙凯撒呢，我们都不要放过。那吃完魔龙之后呢，我们可以提升我们的伤害，特别是输1枪。等一下呢，替你们演示一下1枪让对面丧失战斗能力。那这边只要有队友能够给我视野，看到对面抬手就是1枪啊，那1枪之后他们就半血了，这对他们守塔或是反打压力会很大。这边1枪再打一个小青，不过这时候小青回城啊，但是我们没有意识到我刚才中的是小青啊，所以呢这边看到古墓，我们就想说点他1下，点他2下，结果我操，好恶心啊！他甚至还没撞到我们，就可以大闪或是闪大直接咚我们。幸好呢，刚才辅助解得快，所以呢我们有惊无险的没有死掉。那这边再一发狙击呢，把兔子给狙回家之后呢，看到一个伊格，虽然伊格的视野呢在我们的画面中消失了，不过呢可以预判他行进的位置，再给他1枪。所以呢，狙击不只是要在对面在视野中的时候呢，你一定要狙得准。那有时候也可以稍微预判一下对面的消失的位置，这样子呢，你的狙击才会更有威胁。这边吃完凯撒之后呢，队友好像要打起来了，所以我想说赶快来去支援，结果队友把对面全部都给杀了啦，太感动了吧！这把应该是主播难得遇到好队友的一场啊，而且还是遇到纳克我还会赢的一场。通常呢，我遇到纳克，这不是偏见啊。通常我遇到纳克呢，基本上输的几率很高啊，只能说谢天谢地，让我开箱这场输就赢到胜利了。那以上呢就是苏9周年新造型的造型介绍，还有一些实战的片段啦。之后呢还会有一场更精彩的苏的实战，你们可以期待一下。那如果喜欢这类型的开箱分享影片的话呢，可以给主播点个赞、留言，看你们想看什么都可以留言。好，那就拜拜。